好，我是陈明章，有土是有才二，控窑含歌诗演唱会，还阁剩10天。做阵来爱这片土地呢，做阵来摒守咱台湾。啊，你买票未？你一定爱来哦。啊，你准备好未？阮等你做阵来控窑含歌诗。演唱会还阁有10天，你准备好啊未？有土是有财，控窑含歌诗，只剩10天，你准备好啊吗？阮已经准备好啊。还剩下10天，大家赶快去买票哦！还有剩下10天，我非常期待，我的亲朋好友也非常期待。演唱会只剩10天，你票买好啊吗？还有10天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各位朋友们，演唱会还有10天啊，赶快，大家加油！这场演唱会是非常有意义哦，一起来爱这边赌地好不好？